大家避个坑啊！宝宝1岁以后就喜欢这种姿势坐，时间长了很容易 O 型腿，可以准备个矮凳子，但是千万别选这种，底盘特别不稳，宝宝都摔过几次了。后来入了这个便宜的，才发现居然这么好用。它是这种拐角凳，就比普通的凳子更稳固，后面是加宽的弧度靠背，可以全方位的护住宝宝，怎么坐都不容易侧翻，整体都是加厚的 PP 材质，大人站上去都没有问题。我们平常看绘本玩玩具都是坐这个小凳子上，所以想挑一个便宜、质量又好的，选它准没错。